康瑞台风离台隔天，我在清运垃圾堆中看到朋友店面的招牌，真是意外啊！台风竟把招牌吹到500公尺的几条街之外。朋友说他早上发现招牌不见了，没想到是跑到老朋友家那边去了。康瑞和上一次登台的山头儿一样，登陆后台风演变消失在台湾的崇山峻岭中，但依然造成了不少的灾损。这次康瑞创下了几项纪录，首先是1958年以来最晚以强台强度登陆的台风，其次是1996年赫伯台风之后，这是暴风半径最大的侵台台风，风力高达17级，甚至飙破了兰屿测站的风向和风速仪。今年10月连续2个台风，所以说高尾胎偶然灾，因为东北季风增强，高气压南下，云层较低，雷雨减少，且浪高增大，使台风走向难以预测。往常中秋之后侵台的台风并不多，但能在这时期到达台湾的台风威力都不能小觑。尤其这次台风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从10月31号下午13点40分登陆台东，到下午18点40分就从云林麦寮出海，仅5个小时内，强风骤雨便展示了强大的破坏力。这次台风，全台湾多地出现12到17级强风，台北最高达到12级。因盆地地形造成的角鱼效应，风速瞬间提升，导致2800株路树倒塌，市区多处路倒的大树来不及清运。小时候台风过境是件大事，停水停电加上淹水是常事。如今公共设施较完善，防灾措施也齐全，但这次能造成77万户停电，导致2人死亡，515人受伤，部分公路因土石崩落中断。市区内的灾害主要是路树倒塌、房屋招牌和铁皮屋毁损。希望未来能够做得更好，减少台风带来的损失，让大家都能平安度过每一次的台风侵袭。